粉丝自己把 LG 一模一个字追模。哎呦，这个好像还不是一个字追模啊，这好像还是一个字追模 Special Edition， 这是银色的版本啊。大哥首批拿到的这一把键盘，他说自己家里键盘多啊，放着也是吃亏，还不如寄给我，给他折腾折腾。其实这个原版很多人觉得颜值就已经很 OK 了啊，换一下轴啊、声音包啊，优化一下声音手感就 OK 了。以前金属键帽啊都是不透光的，大概也是看了啊，最近 BK 出了一套透光珐琅的金属键帽啊，他说也想试一试。走，挑选配件去，那键帽就毋庸置疑了，上一套 BK 的透光珐琅金属键帽。轴体方面，他已经用惯了 BK 的黄金轴啊，摆着不用，他也是为了好看上它啦。金光闪闪的护卫卫星轴搞一套，十全大补声音包搞一套，再顺手搞一根 BK 的闪钻版行插线。个性键帽它也要规格拉到顶的 ROG 四面相识的钛合金金属键帽，搞一颗 OK， 会议集齐，出发去组装喽。浙江杭州黄少爷也在浪哥这里定制过多把键盘了啊，金属键帽我记得都已经买过好几套了。好了，废话不多说，开组。黄少爷说了啊，原装的这套键帽他要保留一半，你们觉得怎么拼会好看一点啊？现在我想的是有两种方案啊，一种是这种一样一半这样作为一个斜切，另外一个方案啊，就是把它中间的这一部分黑色啊全部换成金属的那个白色键帽。第一种方案的话可能更有特色一点，然后第二种拼法呢可能更保险一点，基本上就是全白搭配嘛。待会儿两种方案拼完都试一下吧，然后到时候发给黄少爷确认一下，最终决定要哪一种方案。我发现很多人这个东西喜欢盖反啊，正确应该是这样的。夜魔主要就两种轴体啊，一个是我今天拆的这个学武白轴，它是这种透明的啊，然后它的声音呢就是有点现在比较主流的这种偏 HiFi 一点的声音。另外它还有一个冰雹灰，冰雹灰它上盖是透明的啊，下盖是那种灰色的，然后它的声音呢就是那种类似于以前的那种轻轴吧，就是有那种清脆的段落感，比较适合打字吧。打字就是它有一个很明显的一个反馈，就是按着可能会比较舒服一点。但是如果在寝室啊或者是办公室使用的话，慎重选择，怕吵到身边的人啊。分离定位板 PCB 声音棉，换上这厚厚的一打。卫星轴来本的护卫，原装的 F24定位板我们保留，拆掉原装的这个钢板卫星轴。卫星轴我们只要保留一组就行了啊，已经装了这个 PCB 卫星轴，这钢板卫星轴我们就回合备用。好了，接下来咱们就安装轴体了。BK 的黄金轴 Ultra 镀真金。一般上的金属键帽啊，基本上都是选择黄金轴啊，它这个克数40多克啊，比较合适。一般把大键换一下弹簧就可以了。我好像少垫了一个垫子，还好发现及时，还没装几颗啊。它这个棉确实有点多，10来张的垫子和棉。好，剩下的轴体就回合备用。黄金轴也剩了10多颗啊。
好，内胆装完，我们拿出底壳，下面这个硅胶垫也换掉。再将内胆放入，插入排线，盖上上盖。4颗大件，再换个大颗重的弹簧。来，接下来咱就装键帽了。BK 的透光珐琅金属键帽，这一套也是 BK 家唯一一套字符能够透光的。现在他们家所有的键帽啊，全升级成这种木盒的了，哇，这档次！这是一套黑银搭配啊，然后每一颗字符做了镂空，里面填充了这种珐琅啊，所以它就是能透光的。ESC 键是专门定制的一颗4面相蚀的钛合金，凡是定制 ROG 的键盘的啊，我相信应该都很喜欢它。来，我们给它装到 ESC 键帽。我刚刚说了2种方案啊，那我们先用第2种吧，全是这种银色的搭配，就不装黑色键帽哈。先把这种银色的金属键帽全装完。哇，你别说啊，这个银色跟这个外壳简直绝配了啊！都是这种银色的阳极做工啊。我觉得库洛洛那套银色啊，不装那种彩色的个性，跟这个键盘应该非常搭。来，我们剩下的找一些透明的键帽给它填补上。用这个方案的话，我们就不用这个 ROG 的黑色啊，因为整体都是白色的，装这套原来的 ROG， 这样看着整个颜色就比较统一啊，干干净净的。然后功能区啊，能够透出这种微弱的灯光，然后装的这个黄金轴啊，它也能透出它的颜色。我们先拿给摄影师拍几张，然后再换另一种方案。A few moments later， 好，照片拍完，我们再换一个，把左边的金属都拆了。左半边都用原装的，再把右边的透明键帽全拆了，装上黑色金属键帽。现在这一套金属键帽它也适配60配列啊，加了6年的增补，另外它额外还赠送了2组个性，一组是这个 ROG 的 ESC 和 Enter 键啊，还有一组是这个武挺的，这个我们就装这个 ROG 的。好嘞。这又是另外一种不同的效果啊！左边原装的，右边搭配金属的，反正2套键帽啊，各种拼法都可以自己去 DIY 啊。最后我们用黄少爷定制的这一根 BK 的闪钻白的行插线插上去，测试一下效果，漂亮。Very nice， 接下来我们拍点照片给黄少爷确认一下，就可以发货啦，帅呀！